最近，《再见爱人》《花儿与少年》两档综艺风头正盛，相信随着节目不断更新，话题度还会继续飙升。本以为《心动的信号》第7季先一步收官，会很快退出话题争夺，谁知节目结束后，外界讨论度不减反增。翁清雅和彭高两位素人组成的高雅 CP 人气爆棚，频繁登顶热搜。截至目前，心动期全部17正片已经全部上线与观众见面。本季12位素人除了刘羽凡和赵沐晨外，其余10人成功配对，并且在节目结束时官宣情侣身份，意味着会在节目下以真实情侣展开交往。该结果一经曝光，随即引起了大批 CP 粉的狂欢。守了整整1季，终于等到满意结果，网友直言比自己恋爱还高兴。按照道理说，从节目开始录制结束到节目播完，中间至少隔了3个月以上。官宣的 CP 从节目收官开始接触到线下也已经过去2个月，正好是热恋期。而基于保密协议，素人在此之前不肯剧透大方秀恩爱是情理之中，但是节目收官后还是毫无恋爱的迹象，就有点说不过去了。就拿奥斯卡孙乐言和汤姆七七这2对来说，两人不仅在返场时表现亲密，线下也非常坦荡，毫不避讳是真的在一起了。反观人气最高的翁清雅和彭高这一对，返场仅限于牵手不说，线下也是毫无互动，就连收官官宣博文，小屋也没有一人送祝福，遭超多人质疑是合约情侣，两人线下压根没有在一起。确实，一直有追心动期的观众都知道，翁清雅开始只对奥斯卡有兴趣，即便后续奥斯卡和孙乐言锁了，他对热烈追求自己的彭高表现的也非常冷淡，更多仅限于暧昧，彭高主动，翁清雅接受而已。本以为彭高如此真诚，势必会打动翁清雅，但似乎 CP 粉的希望要落空了。直到现在，翁清雅和彭高线下单独约会为零，大多数时候都带了刘羽凡，而且还让彭高和刘羽凡坐一排，自己单独坐一排，不像是在谈恋爱。除此之外，之前其余4对 CP 集体现身张远的演唱会，也仅有彭高缺席。有人说是彭高没赶上，但也有人说是彭高故意避嫌。在娱乐圈的璀璨星河中，真人秀节目《心动期》以其独特的魅力吸引了无数观众的目光。11月7日，随着节目的深入，第10期的正片加更环节如期而至，12位素人在这个情感交流的平台上的心路历程也逐一揭晓。在收官前夕，他们的自述全数曝光，其中翁清雅的情感剖白尤为引人关注。翁清雅在自述中对刘羽凡和倪雨桐这2位好姐妹表达了深深的感激之情，她认为在这个节目中能够遇到他们是自己的幸运。然而，在提及彭高时，她的语气却显得异常平淡，仅仅是轻描淡写的提到了他的名字，并没有过多的情感流露。在整个自述过程中，翁清雅虽然夸赞了彭高的坚定选择，表示自己因此感到温暖，有勇气敞开心扉，但她却始终没有提及自己对彭高的喜欢，也没有对彭高做出任何明确的情感表态。这样的言论一出，立刻在网络上引发了热议，相关话题迅速被推上了热搜榜。许多网友对此表示质疑，他们认为翁清雅的行为似乎是在故意吊着彭高，即使他并不喜欢他，也依然享受着被他关注和选择的感觉。在这样的情感游戏中，彭高似乎成为了被辜负的工具人，他的真心付出和坚定选择没有得到应有的回应。舆论的风波将翁清雅推上了风口浪尖，她的情感态度成为了公众讨论的焦点。有人认为她在节目中的表现是对彭高感情的不尊重，也有人猜测这可能是节目组为了制造话题而特意剪辑的效果。无论真相如何，翁清雅的这一行为无疑给她的形象带来了一定的争议。心动期的这场情感大戏，不仅展现了素人之间的情感纠葛，也折射出了娱乐圈的复杂人性。在这个舞台上，每个人都在寻找属于自己的心动瞬间，但有时候，现实远比剧本更加曲折。翁清雅的故事，或许只是这个光怪陆离世界中的一个小小缩影。在娱乐圈的浪潮中，新人层出不穷，翁清雅作为其中的一员，近期因参加某档真人秀节目而备受关注。然而，随着节目的热播，也有网友开始提出质疑，认为翁清雅此次亮相节目，实际上是手握大女主剧本。无论是节目组的镜头安排，还是观察嘉宾的评论，都似乎在极力偏向她。这一切不过是为她顺利进入娱乐圈铺就的一条康庄大道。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翁清雅与彭高组成的 CP 在节目中意外获得了极高的热度。面对这样的局面，翁清雅似乎选择了顺水推舟，为了不被观众指责，她没有拒绝收割这份流量。然而，幕后的事实却让人大跌眼镜。有网友爆料，
彭高在节目中向翁清雅表白时送出的情侣手链，另一条竟然被翁清雅转送给了另一位嘉宾刘羽凡。这一行为无疑让人对他的真实感情取向产生了疑问。更甚者，翁清雅在网络上的一系列操作也引起了争议。她通过点赞相关微博的方式，似乎在有意引导粉丝磕 CP。这种媚粉的行为让不少网友感到不满。在粉丝热情追捧的背后，翁清雅的真实态度却显得扑朔迷离。这样的做法无疑是在消费粉丝的感情，辜负了那些真心支持她的人。娱乐圈虽然光鲜亮丽，但也充满了陷阱和诱惑。翁清雅的这种行为，虽然可能在短期内为她带来了关注和流量，但从长远来看，却可能成为她星途上的绊脚石。真心是娱乐圈中最珍贵的财富，一旦失去，便难以挽回。正如网友们所说，如此辜负真心的人，势必会遭到反噬，其未来的道路也将充满不确定性。在这个充满变数的娱乐圈，翁清雅的故事提醒我们，真诚和坦荡才是艺人最应该坚守的品质。只有真诚对待观众和粉丝，才能赢得长久的尊重和爱戴。否则，即使一时风光无限，也难免会有翻车的一天。在这个充满光怪陆离的娱乐圈，真人秀节目如雨后春笋般涌现，成为了观众们茶余饭后的谈资。都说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，但在真人秀的世界里，这句话似乎并不完全适用。尤其是在资本的力量裹挟之下，真人秀节目往往充满了剪辑的魔法和剧本的安排，观众所看到的不过是节目组或者部分人想要展现的片段。镜头前的甜蜜互动可能是精心设计的桥段，镜头下的深情对视也许是剪辑师巧妙拼接的结果。在这个被精心包装的舞台上，真相往往被掩盖在光鲜亮丽的表面之下，观众所见未必为实。因此，对于那些在真人秀中磕 CP 情侣档的粉丝们，我们需要保持一份理智和清醒。高雅 CP 这个在真人秀中备受欢迎的组合，他们的互动充满了粉红泡泡，让不少观众直呼甜到齁。但是，我们是否应该思考，这一切的背后，究竟有多少是真的情感流露，又有多少是节目的需要和资本的运作？我们不是当事人，无法洞察他们的内心世界，也无法完全了解节目背后的种种操作。因此，在这个充满不确定性的情况下，希望大家能够理智磕 CP， 不要过于沉迷于屏幕上的甜蜜，而是要认识到，真人秀终究是一场秀，它可以是生活的缩影，但绝不是生活的全部。你们觉得高雅 CP 是真的吗？这个问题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答案，但无论答案如何，我们都应该尊重现实，尊重每个人的个人生活，不要让磕 CP 的热情超越了界限，影响到艺人的正常生活和我们的现实判断。在这个充满虚构和现实交织的世界里，让我们保持一颗理智的心，去欣赏真人秀带来的娱乐，同时也不失对真实生活的热爱和尊重。毕竟，生活远比电视屏幕上的世界要复杂得多，也精彩得多。